个甲咱提醒一个，因为白讲着一领彩色的衫，啥物人？玉石，吼，迄个主角叫做玉石，啊，这衫是怎互伊的？啊，因爸爸做一领彩色的衫，哦，我有解说迄个彩色的衫，伫因的迄个饲养的民族一般拢穿无手软的，所以有手软，阁有真水的色，那是足特别的吼。啊，穿那彩色的衫，尾也会变。玉石有做梦吼，但是伊做两个梦。第一个梦讲安那，伊北个啥物，我找拢无迄个麦穗吼，找着稻仔吼，稻仔的稻笋吼。伊讲伊北个麦仔拢安那，伊做徛好，徛到足好势，啊，尔遐好因北个安那，拢家即个，即个，尔佫讲安那。困囡仔，困冇困，都无事吧。啥物啊？我著搁甲你拜哦，去不分哦，因遐搁在咧感觉因老爸偏心啊，即马搁做即个梦哦，去甲不掉啊。啊，想袂到第二个梦搁较严重吼。第二个梦是安怎着？地顶咧，日头、月亮、11粒星，拢安那？拢家己拜，一声电因老爸就风火大吼，做底是啥物梦啊？结局，这个梦就是一个掉头吼，来，因为安尼，尾后兄搁家安那，开袂去做奴才，哇，迄了水水的衫变做安那，有血，较有血。用油仔回家北北的，啊讲迄是安那，讲迄是有也是家家去，啊所以老爸安那，哦哭啊真凄惨的吼，哎我会惊死啊啦，我有时有真世家死啊，也是家死，结果伊是互袂去倒位，袂去倒位，恁那边无讲吗？有啊吼，袂去掠好啊，袂去袂要紧，啊袂去以色列的隔壁埃及，吼埃及吼，袂去埃及吼，啊伫遐做啥物？做奴才，伫遐做奴才吼，啊虽然伊受遮艰苦，但是圣经一再写一句话，讲上帝的灵甲你同在，足水的一句话。我想，迄若我用袂，我一定哦，上帝啊，你讲我试一下。有时人拢会安那，遇到代志是怨叹，吼，也是会跟上帝冤家，啊，但是咱伫遮当对约瑟，咱毋命对约瑟来看着，咱嘛伫咱的身边来看着，感觉足学习通尊敬的，就是因为艰苦，我毋捌听伊埋怨上帝即句。啊，我几啊届袂好势，我都会讲上帝安那安尼。所以这嘛是咱来学习的，真正是，迄是信心的程度一段足无共的吼。来，咱今仔刷落去，要讲约瑟的第二集吼，约瑟有够长的，会当切做几啊集吼。咱顶摆讲着约瑟的第一集。一直讲到伊做即个埃及法老王是卫长，哦，何地反因兜的奴才，对奴才啦，做到奴才，哦，还是讲奴才的班长，做到奴才的总管，管理迄个是卫长因兜所有的财产。迄圣经写讲，迄何地反讲，除去我家己食饭到阮某以外，剩的拢互你管。那你就知影讲，伊偌尔啊信任你。伊做奴才迄几工，主人目睭嘛咧看，即个囡仔做代志有责任，即个囡仔做代志诚实，即个囡仔有伊的神甲伊同在。圣经写讲神与他同在，神的灵与他同在，所以伊就放心拢到伊啊。哦，啊你甲看，当伊足安必安过日的时，想袂到安那，即大引诱过来。啊，迄个某食饭用真水水无代志，就笑想要去引诱别人犯罪。哦，圣经讲伊一再甲伊暗示，甲伊，结局
就说讲啦，我袂使做即种代志来得罪我的上帝。毋是讲我袂使做即个代志来得罪我的主人呢，是讲我袂使做即个代志，我减通做即种代志来得罪我的上帝。所以伊甘愿啦，伫遐甲互伊扭扭勒勒的是衫穿起，所以为着迄领衫变做是伊犯罪的即个步。哇！这台语讲犯人倒后车，哦，做毋对，反正掠迄落要掠伊的人，结果就安尼受关落家。那伫古早，奴才犯即种大罪，这是死罪呢，应该是斩头。为什么伊的主人无甲斩头？我顶日甲伊讲，伊普通时的言行举止，伊讲话，伊做代志，伊的主人绝对信任，对毋对？所以即个代志，主人无可能无叫来问，绝对一定问。但是伊只有一句话，我无做即种代志。我无做即种得罪我的上帝代志，所以主人嘛袂当个转头啊，只有家关落去监狱。所以虽然伫苦难中，还阁有上帝的同在。约瑟即个少年弟仔，就向关入去监狱内底，伫监狱嘛做较足好，做到尾啊，迄个顾监狱来监狱长都爱当感觉挑骹啉水酒，哦。啥物代志拢互伊去烦恼啊！即摆新的犯人落来，旧的要出去，规个伫食饭创啥，拢做伊烦恼就好啊。所以伊连伫监狱，伊嘛安那得到足侪人来学乐，吼，就伫遐伊来甲两个人解梦，一个就是咧甲国王饮酒，饮料叫做酒政，一个是专门咧煮互国王食的，吼，食饭顿食点心的，迄个叫做啥？咱讲的讲总部师啦吼，善士啦吼，善士善夫，即两个人关落，就是因为咱毋知影啥物原因，伊得罪国王，王就是关落监狱，关入监狱日子一定足歹过嘛，吼，已经足歹过啊，偏偏搁几啊日后搁做迄个梦足奇怪，所以伫遐袂食袂困的是，啥物人甲伊解梦？约瑟，约瑟甲伊讲的，拄啊亲像。因梦的，照安尼应验，所以就伫遐，两个人拢照安尼3日后一个死，一个恢复官职。伫迄个时，约瑟千拜托万拜托，甲迄个酒政讲，拜托你若出去了，你着替我讲话，我是冤枉的，我是互人袂来吃，从袂来做奴才，然后我无做毋着代志，是哪互关伫监狱几啊冬，拜托你替我讲话。但是你个酒政既然安那恢复官位了，拢家己袂记你了了。哦，足侪人安尼吼，总家己袂记你，所以伊就继续关。迄个酒政搁转去做官，约瑟继续关家。哦，有时咱会问讲上帝啊，你伫倒位？遮上帝搁互伊加关2工，即个酒政恢复官职了，约瑟还搁关入监狱2冬久，2冬久，上帝就做代志。咱知影埃及即个国家上大个国王，就是叫做埃及王，叫法老王。哦，法老王伊半暝就做一个梦，梦到足艰苦的梦到。醒了是，做即个梦，足歹。埃及上大条的溪流，河流就是尼罗河，尼罗河本来就是时常溪边就会足肥足软的土地，所以埃及的修行就是拢足好。伫咧溪边有7只，佮肥、佮水、佮勇的牛母，伫遐咧食草，我这王看你足介意，你看，阮国家内底精细安尼肥软软足勇的。拄仔底感觉讲，这7只牛足水的，另外有7只，讲3比8，佮破病的牛母，我嘛引起遐边，到底是啥物意思哈？无偌久，迄7只瘦的，走过来甲迄7只肥的。暗，遐食了，佮又原3比8，
要死要死！我讲，哦，困醒讲，哎哟，这是啥物梦？敢若无啥好势呢？哦，我要烦死！哇，搁去困，搁困无偌久，搁做一个梦，我梦去一张足水的迄个麦啊，吼，咱是食球啊，毋是食麦啊，吼，因为麦啊就是咧做面粉的，做香的吼，伊种麦穗有7穗足水的麦穗，巴甜，真好看，哦，敢若今日会当收成安尼。啊，无偌久，搁看到另外一张有7穗，啊，迄7穗是安那？大大、扁扁、薄薄，哇，有够歹的，像安那，像迄营养不良的。啊，无偌久，迄7穗歹歹的，甲迄7穗巴甜的，食去，哇，迄贵的去食了去，啊，瘦的油原遐瘦。哇，即声王从袂困去啦，从精神啦，哦，就足烦恼的啊，一直上惨啊！啊，这是啥物代志安尼？哦，啥物意思安尼？想无，就甲叫来啊！哦，调进文武，赶紧的调迄个文武百官入来。啊，王就将伊所梦的，甲逐个人讲，哦，啊，恁甲我解梦，恁解说互我听，到底我做即两个梦是啥物意思？安尼我有够烦的。下骹规百个大官大奸，无半个人有法度解伊的梦。我国王足生气啊！我是恁遮个笨蛋，去甲我找迄个较敖的来，吼，我找博士啦，啊，找迄个算命的啦，抽签卜卦都袂要紧啦，啊是，都找迄个有才调来甲我解梦的就好。我就安尼找足侪个来，啊，王就搁甲伊梦去的代志甲因讲。但是无法度有人解即个梦，国王足生气的吼！你若拢无人解梦吼，安尼王就安那生气就会修理人啊！即个是啥物人想着？迄个酒政，哦，迄个咧甲王添酒、添水、添果子酱，迄个酒政想着讲，哈，迄当时我互关伫家甲，就是迄个外国的青年人，希伯来的青年约瑟。我解梦，哦，伊就较紧的走出来讲，哦，报告国王，我想着有一个人会当甲你解梦。迄当时吼，你受气的时，啊，我关落家，我牵另外迄个总破西嘛，互拢两个拢关落吼，啊，阮两个拢做饭拢袂困去吼，阮伫遐烦恼的时吼，啊，有一个迄个外国来的吼，啊，有哪互关伫内底，迄个少年仔叫做约瑟啊，啊，伊就甲阮解说梦呢。啊！伊讲吼，我梦去一丛葡萄3支支，哦，啊生甲一拍的葡萄，啊，我就摕王的酒杯啊，去甲迄葡萄平接，啊摕来王食。啊，伊甲我讲吼，3日后国王就要放我出来，啊，我的官位阁复职。哦，我听起来足欢喜的呢。啊，真正3日后，国王的生日，国王就照安尼做啊。啊，另外迄个总铺师吼，哦，伊讲伊甲国王做足侪好食的汤啦、饼啦，啊用迄柑仔吼，啊放伫咧头壳顶吼，啊要芳来哦，啊互鸟啊动弹，食了用去啦。啊，伊咧甲迄个约瑟讲，迄个约瑟甲伊讲，哦，三个柑仔就是三日，食了就是你的头壳嘛用断掉，你迄落的嘛食了。真正3日后，国王的生日，国王下令就是酒政官复原职，即个神室的官王从头尸体挂着，吊伫咧树仔顶，鸟仔放。哦，伊就较紧甲王讲安尼是，王讲哇，真实的吗？有法熬的人吗？较紧的，你甲我叫来。约瑟伫倒？伫家甲内底啊！伫家个内底穿的是啥物衫？犯人的衫嘛，一定足歹啊！哇，人国王找人去救伊，所以家家个人一个听着国王要救，绝对安那。较紧来甲掠来洗身躯，家头门吼，迄换水衫，吼，甲装的吼，哇！这个少年啊，本来就足缘投足水啊吼，迄是安那。真的来到国王的面前的时，国王就甲伊讲，听讲你会当解梦，
王啊，毋是我会当解梦，解梦的能力、解梦的材料是上帝赏赐，但是我相信上帝要互你有好的解说，请你甲我讲你的梦。啊，国王就安那对头到尾来讲一解，7只鱼肥的、瘦的，7岁袂水肥的、瘦的，食了了，佫又原遐瘦遐，安尼是安怎？伫遐咧想无？哦，安尼我甲你讲，我上帝甲我讲即两个梦有相像的意思。哦，迄个7代表7冬内底，你的全国。要有丰收，吼！你栽啥物货拢生足济，生足济啦吼！无论你栽番薯吼，栽青菜、栽水果、栽米牛、菜苋，拢总会生产足济，叫做有7冬的丰收的年。啊，然后佫过去，就有7冬饥荒的年，夏荒、抗旱，所在的拢袂大丛，啊是开花袂结实，生的拢一点仔一点仔，啊，迄种的。饥荒，吼，啊，就无生产，吼，甚至会枵死足济人。所以国王啊，上帝互你做即个梦，就是表示要互你安那，互你较紧准备。大声甲你讲，连续做2项，就是伊一定要执行即个代志，上帝一定要做即个代志。所以大声互你知，所以你着爱赶紧准备。即个国王你想想吼。哇！安尼是免哪较好啊？目睭含遐文武百官坐伫上头前迄种大粒的，吼大官大件，啊看来看去，毋知要哪办。哦，讲着掠咧，就是目睭金金看。于是讲安那，讲国王啊，我甲你讲，我建议你赶紧用一个真有智慧、真有远见，就是伊会当看真远、想真阔、想真深的人。啊，互伊来管理你整个国家，你的国政，互伊管理，伊就会派人去做代志。我要派人去起仓库，派人要去征收吼，啊，将即个丰收的年，吼，以前吼，伊即块地，若一冬安那收成100斤，即摆丰收变150斤，对毋对？150斤，国王你就甲伊收1/5起来。啊，就会当安那送入迄个王的仓库内底，啊，安尼7冬的丰收起仓库甲伊囤起来，啊，当到饥荒的时，到无通食的时，你就当开切仓，啊来安那来互国家的百姓食，安尼咱的国民就袂枵死啊啦。所以你就赶紧派一个人来做这个代志。啊，即个国王听有理哦，安尼对哦。我着牵伊的大臣想想了，讲啊，无来派啥物人较好？就你看我，我看你，讲我一大堆大臣，看看国王讲啊，啊，着即个上好，啊，着即个上好。伊就牵伊的大臣讲，伊讲圣经写讲，国王就啊，我用读来哈，来，王就对约瑟讲，上帝既然指示你，你一定比啥物人拢更较有智慧。更较有远见，我要派你来治理我的全国，我的百姓拢着服从你的命令。伫本国只有我的官兵赢过你。即马，我任命你成做埃及国的宰相，就是你是一人之下万人顶面。哇！一个关伫家国的奴才啊！随时变做啥物？随时变做啥物？宰相呀！哦，伫遐国王随家讲，我设立你，成做我的宰相，管理我的统国。哇！逐个大臣拢足欢喜的。哦，即个人伊讲安那？上帝讲，咱无伊个是咧，法老王讲，咱无得搁找亲像安尼的人，因为即个人的身躯有上帝的灵，甲伊同在。咱无得找着即种人，即个人的身躯有上帝的灵，甲伊同在。就伫遐，王拔落伊的印仔手指，迄个印仔的手指，就是王写圣旨以后得砍的，表示安那，即张公文就是圣旨，砍王的印仔，放伊的手指，挂伫约瑟的手，然后
叫人摕一领黄的外袍，咧满的外衫，满伫玉石的身躯，然后搁摕一条金破链，黄咧挂迄个金牌迄种挂伫玉石的阿妈棍。即摆已经是宰相的身份，然后搁交代王有几台的马车，对不对？王出门要坐车无共，讲王的副车换杀过互玉石坐。毋听安尼，随时家己带某，随时伫迄个京城内底，京城内底迄个祭司长因迄个埃及人因拜的神甲咱无共，但是古早伫古早足侪国家拢是政教合一，就是政治甲宗教是结做伙，所以迄个宗教的首长，迄个祭司长，迄官兵是足大的，讲甲伊的祖囝派来互玉石做某，一声身份地位、钱财名声，啥物拢总有啊。但是玉石有缘是敬拜上帝，无论哪落，伊拢无离开上帝。即个受设立做埃及的宰相爷，即个是玉石几岁？30岁。伊皇袂去做奴才几岁？17岁。受苦的日子13冬久，对皇袂去做奴才，离家背井，受老爸受囝弟，到遐一直要互去互捕捉，去互侮辱，互关卡，互袂记哩伊的恩情。但是这13冬，上帝安怎样咧原谅伊？但伊一旦爬上一个人的下面，正人的顶头，伊真认真做工课。圣经记载讲，伊就开始开始派人做代志，伊就全国去巡视。比如讲，来到恁即个城，就会问讲，恁即个城一冬交互国王偌济，安尼表示你生产偌济。然后你就爱起几个仓库，你就爱派人干工起仓库，派迄个管粮室的，将迄个收成的是丰收，来丰收，逐家伙1/5，还是逐县市的1/5，拢爱送入即个王起的仓库内底。就伫遐，即个7冬的丰收的年，伊一直积聚，一直积聚，一直积聚，准备7冬以后，煞落就是就是饥荒的年，就是伊栽啥物货都无生啥物货，开花也袂结实，所以就伫遐开始饥荒的时，拄开始饥荒的时，百姓因拢抑阁有家己剩的粮，因为逐个拢丰收嘛，拢食袂了啊！迄个牛羊生拢生足济啊！普通是一冬若生2摆，生1只2只，即摆生4只5只，愈生愈济。到7冬以后开始，真正是饥荒到，因全国的百姓，抑阁有家己的物通食，但是厝边隔壁国拢拢无粮通食，所以逐个拢要我要死的时，就听着讲埃及有粮草咧卖啦。所以因的厝边隔壁国的人就带钱来要甲埃及王买粮食。即个是因的法老王就讲你去找我的宰相爷，你去找玉石就好啊，伊拢会烦恼。所以世界因的附近的国家的人来到地，拢是来宰相府，来遐买粮。百姓嘛相像，百姓第一冬有通食，第二冬无通食的时，嘛是去甲国王讲，王我会枵死啊！讲你拢去找玉石，就反正拢去找伊就对啦，伊就会排比足好势。就伫遐。雅各所住的所在，雅各就是玉石的老爸，因住伫迦南地，因迄个所在嘛是饥荒，嘛是无通食，所以逐个人拢欠食到上尾伊要无的时，就开始讲去买粮食。玉石就吩咐伊迄10个后生，头前1、2、3、4、5、6、7、8、9、10，迄10个，变做一个尾仔囝。迄个尾仔囝就是玉石的亲小弟，共老母生，迄个是
哪个上烧？因为伊本来做疼药烧，啊药烧就死啊，伫伊个头壳内底药烧，互伊个囝生去，药烧死啊。所以即摆做疼迄细汉囝，伊叫迄10个，恁去埃及，甲因买粮食，哇，迄10个就安那，迄落布袋啊，款款的，啊钱准备备的，啊就对。甲人地行，行，嘿，行几啊日，爱行几啊日，爱到埃及国，啊就伫遐，所有的人要来买粮食，拢爱去宰相爷因兜，去宰相爷讲的所在，我就伫遐约束的，含对方讲话，啊然后决定要卖你几10包、几10袋，要卖你几元，等于坐伫悬悬的。伊仔顶看到行入来迄10个，伊就随时知影。你知影，逐个所在的人穿衫无共款，讲话无共款，约束一个看就知影，隔因兄哥。约束就看着，来啊！因为迄当时。宰相爷要含外国人讲话，一定经过翻译。因为安那，比如讲我即摆若讲山地话，恁会听无？比如讲你若讲客人话，我嘛听无。啊是你若讲香港人的，比如啥广东话，咱嘛拢爱通过翻译。讲美国话拢爱通过翻译，即个是约束咧见外国人来买粮食，拢通过翻译讲话。啊就伫遐。即10个兄哥行到伊的面前，就安那跪落去，甲伊拜。你想约束坐伫顶头安那，随时想着古早伊做梦，有无？伊做迄个梦，互伊个兄哥甲骂甲要死有无？即摆目睭看着伊个兄哥跪伫遐咧甲磕头，你想伊会感觉安那？你当时为着我做梦甲我骂。甚至尾来，搁要甲我刣死，甲我等落井，甲我卖去做奴才。约束可能100多岁足袂爽快，随时就甲伊讲，恁遮拢是奸诈。哎呦，毋是啦，宰相爷，毋是，阮是故意啦。你是奸诈，恁来阮的国家，要来探阮国家，到底是安怎？恁以后可能是要来侵犯阮，还是要来糟蹋阮？恁遮是歹人。哇！迄10个兄哥惊到皮皮喘，毋是啦，宰相爷毋是安尼啦，阮是共一个老爸生的囝啦，阮家是家人地啦，阮老爸有生12个啦，有一个死去啊，有一个上细汉的伫老爸身边啦。你胡白讲，你甲我骗，你拢是无老实的。开始开心理看到因遐兄哥伫下骹，哇！要惊死，就伫遐。我甲你讲真正啦，实在话啦，阮老爸叫哪讲啦？阮是老实人啦，阮安那有安尼两个一直讲的是，就是总甲你讲，恁老爸好无？恁老爸好无？有啦，阮老爸好，阮老爸好，甲阮细汉小弟伫厝里。恁若有真正有细汉小弟安尼好，恁一个人转去带迄个小弟倒来互我看。我就相信恁讲的话。哎呦，宰相爷毋通安尼啦，因为因知影呐，老爸离袂开迄个幼囝。宰相爷，我无骗你啦，真正是安尼啦。伊讲，拢甲我带伊关家，先关衫，你较讲。10个兄哥怎互兵仔掠去关家？关家的事，你敢知影？因就伫遐咧讲，惊到要死啊！伊讲，你看。袂拖去的时候，宰相就讲要甲因带去关家，因大电话讲啦，哎哟会死哦，咱会害哦，咱互报应来啊啦！迄当时咱的小弟咧甲咱求咧甲咱讲哥哥，毋通甲我等落啦，哥哥救我啦，哥毋通甲我卖啦，咱拢无要听伊哀求。伊声句咧甲咱求的是。伊互北地要掠去卖去做奴才，一直越头咧讲哥哥，莫甲我卖啦，哥哥，我会想办法啦。咱拢无咧甲主导。即马咱咧受报应。
咱直接甲宰相爷磕头，直接甲宰相爷求，宰相爷无要甲咱求。来讲，先甲因掠去关3日，10个兄哥拢带伊甲关3日，等啊你要反省一下，悔改认罪一下。关3日了出来，因想讲，宰相爷大声甲伊讲啦，讲恁留在遮派一个转去带小弟来，对毋对？但是当约瑟想着，因咧讲老爸伫厝里，某囝伫厝里，小弟伫厝里，即个是约瑟的心就安那真勇敢。伊就伫遐听因爷仔咧讲来讲去，迄当时咱无听咱的小弟，迄当时咱安尼足无良心，甲小弟卖掉，伫遐咧讲的是，因是用因的话，以色列人用希伯来话，亲像咱讲咧用台湾话咧讲，迄外国人、美国人听无，但是约瑟听有无？有啊，从细汉就讲迄个话啊。伊拢总听有，因遐听过咧讲话，所以伊就赶紧活转身走入去房间啊哭，因为伊已经听到因遮的兄哥咧悔改认罪啊，要想起迄当时对小弟安尼是无情无义足残忍的，所以伊就甲3日后甲因叫出来是讲，安尼我甲恁讲，恁10个人留一个当遮。讲伊讲做人质啦当遮互我靠人厝的人赶紧的，甲粮食带转去饲恁的某囝，互恁的老爸、恁的兄弟食。以后若要过来买粮草，一定要甲细汉小弟带来。细汉小弟若无带来，我就无要买恁，搁要甲恁斩头。要惊死！其实咱拢知影，约瑟足思念伊即个小弟。非常的思念即个共老母生出来的小弟，所以就伫遐，去10个兄哥，本来惊到要死，讲毋知倒一个会当转去，9个爱留在遮。即马关3日，才会变做讲1个人留在遮，剩的9个转去。结果约瑟就伫遐看看的，对毋对？无你，第2个西面，来，即个掠去关，剩的互因转去。要转去了，2日经营看，这嘛要安怎？无你要安怎？宰相爷讲话，逐个拢爱听。就伫遐，因就搬粮食，逐个人拢安那，缀遐长就听因的木刀，还是牛仔放伫厝，就转去。伊知影对埃及转去到加兰地，迄是几啊日的路，爱行几啊日，因就奇怪较会要转来是这兵仔对阮遮好，毋领，甲阮迄落布地地甲甜甜甜，佫讲宰相爷佫交代讲，迄落恁都啉要食的像咱讲迄落板头大片迄落水啥物拢家穿好好，一人一块，遮好的代志较奇怪，大声对阮歹叫，即摆来对阮遮好，这兄弟迄个心肝感觉囥拢袂落去因就行到暗啊。因要休困，就有人听因就有人讲，无咱偷一寡迄落，较一寡糜来饲咱的精细，饲咱的牛仔，第拍开的是，一包钱拢好好伫遮，咱要甲买，咱要甲买的钱一包，逐个人透起来，钱拢伫内底，惊一个要死啊！惨啊！这是，即摆是个啥物情形啊？要惊死！嘛已经惊1日啊！嘛想着讲较紧甲粮食带转去，无厝里呢大细无通食，所以因一路就安那一个心肝安尼乒乓呛呛转来到因兜转去到因兜伊就甲因老爸讲开始就甲因老爸讲。阿爸，我甲你讲安那，就对头到尾，佮说明一摆讲，迄个宰相爷足歹呢，阮是干点呢，讲要甲阮斩头呢，尾阮甲伊讲无啦，阮是故意人，阮老爸伫加兰地，阮是12个兄弟那，就不停讲一摆阿爸，即摆阿爸要去，爱带小弟去呢，哎哟，袂使啦，我都剩这个宝贝囝，你搁甲我带去，你要叫我
老爸就讲无爱啦。哇，这囝讲啊，无爱，这物若食了就袂当去买呢。哦，就当然啊，心就艰苦。好啦，先过日子较苦，但是逐个人透过一包一包的钱伫遐，所以佫较惊。吼，因老爸讲，哎，钱啊烧好，另外若要去买吼，佫另外佫准备一包，含顶家的钱做伙用啦。哇，即摆摕转来娘信吼，你佫互你10袋20袋嘛是食会了，对毋对？因即口罩吼，总啊强啊60、70个人，大细，哦，迄要若要咱讲一斗米煮咧5人，煮，我毋知影你煮几日，我煮足久袂了。哦，我看因咧吼，免3日就食1袋啊吼，所以因大顿来娘信吼，食无1个月，大概哪了啊，就迄无去买啦。即声吼，因就爱讲阿爸啊，爱佫去买安尼，无剩迄粮食，差不多会当食1礼拜尔，我著较紧去买，较紧转来呢。你小弟细汉小弟啊，互你带去啦，袂使啦，你佫甲我带去，即个若死我著好死啊啦。老爸毋好带呢，无带要哪？佫过一日，爸，你若无我带去买，安尼咱逐个会枵死呢。不得已的是大囝，就甲老爸讲：老爸啊，我用性命甲你保证，我用性命甲你保证，我带细汉小弟去，我一定甲伊带转来。若无，我迄2个囝互你拄笑，吼，我迄两个囝吼，用死来互你拄笑就对啦。就是老爸啊，你一定爱相信我，无咱规家伙拢无粮食通食。哇，伊遐老爸不得已就讲好，安尼恁就赶紧准备搁较济的钱，搁摕咱即个嘉南地出产的特别的米，比如讲嘉南地有出产香料、出产蜜，出产迄个杏仁，所以圣经写就是讲，甲因准备真济咱嘉南地的特产的米，互伊带去做茶米。要送在上夜，佫千叮咛万吩咐，即个细汉囝，即个便仔面，你着甲我顾好好势。若无，我头前已经一个西面无转来啊，进前死一个玉石，你捌减一个西面，我即个鬼囝若搁死，我着爱凄凄惨惨入坟墓。所以老爸是足艰苦心的，但是嘛是有条件来互伊带去，就伫遐因去。搁去到底，爱去再上夜的面前，哇，搁过来就搁较热烈啦。咱后摆再继续。